好多钓友在找的这种大克重跑铅，现在已经生产出来了，从5克、10克、20克都有。下面我们来讲解一下这种跑铅的使用方法。首先，这种带活扣的跑铅上面有个胶套，你把这个胶套向下顶出，把它打开。打开以后，上面会露出这个挂钩。我们将传统的主线把这个太空豆和圈坠向下拉开10到15公分的距离，用这个跑铅扣的挂钩连接上，挂上这一个主线上面，然后向下锁紧这个跑铅扣。这个跑铅扣注意一定要超过这一个防脱落角。在抛投的时候呢，这个防脱落角会顶住这个胶套啊，我们在用力推的时候，这一个胶套它是不会掉落的啊，不管我们怎么甩，怎么狂甩，它都不会掉。而且呢，因为上面呢是有一个环，所以说我们钓跑铅的时候呢，它是特别的顺滑。钓鱼经常碰到走水或者小杂鱼闹窝，不妨带几个回去备用吧。